今天又来吃这个韩式猪五花。韩式猪五花，然后已经用好了这个小菜。因为我老婆说，就是大家看我煎这个猪五花，不下几百次这样子，应该五千次，应该不用再拍煎了吧，对不对？哎，还是说你们要看我煎？它这种外皮酥，里面软，外皮酥，里面软，有没有？这种最赞，香酥。等下等上锅咯。好，上桌吧。肉肉。斑马瘦肉。哦，肉肉。肉肉，说肉肉。肉肉。肉肉。累了了。累了。开动。太帅了，赶快吃。啊今天包肉生菜换这个猪肉，怎么知道这么大滴了？你坐这里是吗？啊，他想睡觉了。他不要喝啊，跑。今天的我煎的还就是比较，比较，这样子我没有。这种可以包肉生菜，也可以直接吃，都可以。爸爸。这是猪五花。常看我们频道的朋友的话，就是对这个的话一定是很熟悉的，但是还是有很多就是很新来的朋友。我们在家最喜欢吃的就是这个，包生菜，因为很方便很简单。哦，三个。然后加自己想要加的小菜，没错。加这么多菜就是因为这样比较清爽。头发很乱，你不要拉我的帽子。包肉生菜，一个是然后。再喝一个冰冻，夏天就这样吃。嗯，他要玩盘子，他要吃青菜。这泡菜新的。我个人觉得我这道弄蛮到位。毕竟这是韩国华侨传授给我的。给我喝，谢谢。明天是个很硬的一天。不用配音，你孔锵老师哦。他是表演拿都拿着海带给他。马上换，毕竟应该是有味道，也是没味道。就把我遥控器拿过来。不好意思，这是你的。这是他的不要看的他的可不可以
不要再把假的遥控器放这边。真的。要用那种韩式这种扁块，我觉得特别有 feel。老板，不要知道我。哥，他把你盘子吃掉。我爸爸第一名。这么厉害？第一次吗？我不知道，我是第一名，我玩游戏第一次的第一名。那我希望你考试的时候第一次可以得第一，好不好？那个肉肉吗？快发！嗯，来。这个很好吃。好。这是我爱吃。真的好啊！坐上边，坐上边。我要再吃，再等一下。嗯，没问题。嗯。小孩子就是这样子。嗯。哥爱吃，妹妹也爱吃。然后抢着吃最好吃。放在那边的时候都没人要。不用抢。对，因为爸爸会给你。嗯。他在吃盘子，这么浮夸。他是什么？不行啊，会脱掉哦，这玻璃做的哦。那叫瓷。嗯。还是不行啊！为什么把我的遥控器放在他那边？嗯，那你要不要看卡通？他不要，等下我们看好了。等下吃一吃饭，看要睡觉。嗯，明天要拍戏，还要卖三明治。我斜杠青年了，很斜，很歪，很杠。这边很赶，我觉得非常的赶。啊，好用。像我在外面遇到客人，跟我说：“哎，什么时候会摆？我明天。”那我什么时候到比较好？七点吧，七点安全一点。不想吃里面的萝卜，是不是？嗯，萝卜太酸了，他们喜欢吃那个海带芽。那我不注意，还帮我包住。嗯，这我觉得这道好吃，我觉得这道他弄的很好吃。这我喜欢弄的，那不会过酸哦。对啊。等下再帮你拿好不好？拿不到了，你挤不进去的。这么胖。加一点韩国的芝麻油，这韩国芝麻油真的是特香。嗯，如果你没有的话，你就拿加一点香油，那味道会不一样。我跟你讲，是完全不一样。啊！还没有了，你被吃太快。
我是觉得你可以拿过去，然后就给我用两只手拿着吃。你可以一个一个吗？你两只手犯规，一只手赢不了两只手。犯规。你说你不要这样，人家会觉得你妈没有给你饭吃，没有给你牛奶喝，你很饿。太可怕了。大哥，帮妹妹 拿水好不好？有没有水在？谢了。我是没水的。好，那我就说，那你的水壶啊，差不多。我们不去那边吗？好，就这样，说声拜拜，阿达叔拜拜。真的，拜拜。拜拜。